妈，我们回来了。阿姨，新年好！你们回来了，来来来，坐坐坐，来喝水喝水。谢谢阿姨。你喝什么喝？你跟我儿子能一样吗？敬你没点数吗？这杯红糖水才是你的，特殊时期还不知道照顾好自己，房间空调我都给你调好了，你先休息会儿，饭做好了叫你。还不快去做饭？来吃饭哦。哇，好丰盛啊！云海哥，新年好，好想你。新年好，莎莎。都别在那，快坐下来吃饭。嗯，哎，你拿着，别挡道，我要跟云海哥坐一起。可是想坐就坐呗。祝你虎符临门，六六大顺。这话听着就吉利，谢谢雨欣。不就会说漂亮话吗？不知道故意在讨好谁呢？哎你，行了，查查，这是云海哥女朋友，也是你嫂子雨欣。原来你就是嫂子啊，云海哥哥。不管你结没结婚，我都是你最爱的查查妹妹，对吗？当然。哎云，哎阿姨，没事儿，要不先看看我送的礼物好不好？六个核桃，这牌子你隔壁王阿姨总喝，说是儿媳妇孝顺的，我真也享受到了。你这礼物一点纪念意义都没有，也太不走心了吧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咱们六个核桃老国牌，营养好，吸收快，很适合老人家喝。而且我买的是虎年贺岁款，五只小虎各有寓意，但摆在家里都喜庆的不行。这味道真不错，和以前喝的一样香浓。雨欣啊，改天买两箱送给大姨去。阿姨，我也精心给你准备了新年礼物。大牌摆件，人老了健康实用才是重要的，你这个我用不上，你还是带回去吧。送礼送的是健康，你不会这都不知道吧？那啥，多吃点多吃点。嫂子怎么做的这么难吃啊？云海哥，我不在你身边的日子委屈你了。这是我错了。够了，不用你这楚楚可怜的眼睛来侮辱我的智商。阿姨，我没有。身上一股绿茶的清香，难道你家开始卖茶了？还有你，真傻假傻呀？他茶里茶气你看不出来呀？我行了，这饭不想吃别吃，洗碗去。云海哥，我不想洗碗，去不去？我们终于实证上岗了。真讽刺，和我在一起七年的女生居然跟我分手3个月就跟别的男人结婚了。是挺讽刺的，爱情里女生渴望得到的偏爱，跟你交往了七年都没获得，却在跟我交往3个月的云海身上得到了。他不会在我无助时不问缘由指责我。你有病啊，明明是你。哎呀，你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听我听我听。看这男的，可恶啊！哎，你怎么开车？把我车上万不会开，对不起，别开！碰到个女司机正倒霉，开眼怎么赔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您消气。云海，你怎么来了？看你停车这么久，就过来看看。没事啊，我来处理，别担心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这样，多少钱我赔给您？下次让女朋友开车注意点啊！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实在不好意思。没事吧？他已经这么熟了。雨欣，你怎么不喝呀？我身体不太舒服，就绿茶带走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嫂子，你这不给我哥面子啊？不是你干嘛的？这么大家好不容易聚在一起，都是我哥们儿，你能不能给我个面子？还愣着干嘛呀？来来来，快喝！来干杯，干杯！哎，等等，你肠胃炎刚好，不能喝冰的。喏，这里给你点的糖盐水。小馋猫，吃这碗都是你喜欢的。好酸啊！我可没点柠檬啊。你俩怎么这么酸啊？他更不会和异性暧昧，让我患得患失啊！你新年礼物。哇，好好看啊！这个颜色和我好搭啊！谢谢。徐浩，不好意思，你怎么送我和你发小一模一样的新年礼物啊？哎呀，都是我最亲的人，只给一个买，另一个都会不开心吧？再说了，我又不是没送过你。没想到这次出差还能遇到老同学云海。我记得你最喜欢吃这家店的花甲了。不是，我现在不喜欢。怎么，分手连朋友都做不成了吗？分手就是分手了，而且和前任做朋友，这不是在跟我女朋友吗？你韩剧看多了吧？爱情的女生一旦发现自己不是你心中唯一的那个，那就是她全身而退的时候。我们走。哟靠，这男的怎么还有点赖着？就是，果然是个渣男，怪不得分手呢。